诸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昨天我们念到第十四句，其过大小有数百事，欲求长生者，先须避之。过失大小有几百种啊，这个四十种类，每一种里面，实在讲的都是无量无边。古德说非意而动啊，那就是过。意是应当的。你的思想行为都是不应当的，那就是过失。过失有大小，大的就是罪孽了，小的叫过失。罪过，天地鬼神都见到，诸佛菩萨那看得更清楚。说实在的话，天地鬼神所见的，我们常讲当然只是了。诸佛菩萨还能够看到所以然之理。你为什么迷惑？你为什么造业？你为什么受报？何以说诸佛菩萨能见到所以然之理呢？大家在《无量寿经》上读过，极乐世界的人，即使是刚刚往生的、下品下生的，他们的能力是天眼洞视、天耳窃听，他心辨知。换一句话说，对你这个人，你过去生中生生世世那些情况他都了解，所以他知道所以然的道理。累积恶业的积习嘛，累积养成了一个恶习惯嘛，恶习气嘛，不容易改掉啊。我们在地藏经上看到，世间有一些不善之人，业障习气很重，过去生中从恶道中来，